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你们的疗愈师 Jules。今天这一期视频是我想做已经很久的一个主题，是关于 MBTI 性格类型的。因为我在之前的视频里面其实经常会有提到各种性格类型，但是总体呢比较零散，所以我打算花一些时间一个一个的讲解一下每一个 MBTI 性格类型。第一期节目呢，我打算分析 INFP。我对这个性格的人有一些偏爱，是因为我身边有好多 INFP， 还有 ENFP， 所以我觉得讲起来会没有那么大的压力，作为开篇应该是不错的选择。然后关于 MBTI， 我个人的一点小发现就是，好像大部分人都不会讨论到 A 和 T 的区别。然后所谓 A 和 T， 就是说任何性格类型，比如说 INFP， 都是可以再继续细分成 INFP A 和 INFP T 这两类的。我后面会跟大家继续介绍一下。所以理论上16种性格类型又可以被再继续细分成32种。根据我的观察，这里的 A 和 T 的分别其实还蛮重要的，所以如果大家好奇的话，也可以去再重新测试一下，或者说看一下之前的测试结果之类的。OK， 视频开始之前呢，请大家记得要多多关注我的频道。我想通过这个视频传达的信息是，每一个性格类型都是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存在，因此我希望能通过这个视频帮助大家更好地了解自己或身边的 INFP 的朋友。 OK， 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我想要先介绍一下 MBTI 的基本概念。MBTI 是一种性格类型指标，它被广泛应用于人格分类系统之中，将人一共分为了16种类型。我们今天的主角 INFP 就可以被拆解为内向、直觉、情感和知觉的结合体，是其中的一种理想主义者类型。现在我们来一条一条的解析。这里的内向当然就是指内向型的人，这些人通常从内心的世界中获取能量，而不是从外部的世界中获取。因此 INFP 一般会喜欢独处，享受独自思考和沉浸在自己的思想和情感中。他们与人交往时往往会更喜欢1对1的深度交流，而不是进行大规模的社交活动。注意，内向并不意味着这些人就不善于交际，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误区。内向仅仅是说他们会需要更多的时间独处来恢复自己的能量，然后呢，为接下来的生活储备足够的能量，而不是说他们不善于交际或者说社恐之类的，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误区。然后第二个是直觉。直觉型的人更关注大局和未来的可能性，而不是具体的事实和细节。所以 INFP 非常善于从不同的角度看待问题，能够看到事物的局限性、潜在的意义以及可能性。这类人非常喜欢运用自己的想象力以及自己优秀的创新能力来去工作、生活、学习。然后下一个就是情感。情感型的人在做决定时更倾向于考虑个人价值观以及他人的感受，而不是单纯依赖逻辑和客观分析。因此 INFP 非常注重个人的情感体验和道德价值观，
他们在做决定时，一般会优先考虑这些因素，而不是说这件事情是不是符合逻辑的。这使得他们非常重视和关心他人，容易与他人的情感产生共鸣，但是呢，也有可能会导致他们有时候过于情绪化，或者说过于感同身受，导致看到痛苦的事情之后，会让自己也非常的痛苦。然后我这里也想要提醒一下，就是这边他只是说情感型的人他们会更注重情感体验，而不是说他们无法用逻辑去做决定。就是逻辑这个东西有些是先天的，有些是需要后天培养的，这个都是不一定的。不是说你的性格类型是怎么样，你就天生逻辑比别人好，这个是另一个比较大的误区吧。我个人觉得逻辑是可以通过后期培养的，但是如果你本身不喜欢用逻辑去做决定，就是你会更喜欢去注重这件事情带来的情感层面的影响，那就算你是一个逻辑非常严密的人，那你也不喜欢用这个方法去做决定。就好像你有一辆越野车，你完全可以开着这辆越野车去购物，去买菜，但是没有必要，而且你也不喜欢这样做，所以你就会开自己的小轿车，或者说自己的小电驴之类的，你懂的。然后最后一条就是知觉型的人比较喜欢保持开放和灵活的态度，善于适应变化和处理突发事件。所以 INFP 一般不太喜欢严格的计划和非常固定的日程安排，他们会更喜欢根据情况的实际变化来调整自己的行动。这种灵活性呢，让他们能够应对不同的挑战，但是他们也会因此而缺乏组织性，然后呢，经常会感觉比较大的压力。这种压力就比如说马上就要考试了，然后 F 型的人他们可能就会一直没有去认真的规划复习这件事情，所以到后面就让自己压力很大。比如说这只是一个小小的例子。然后我对这群人的看法就是，我觉得 INFP 在我的心中就是非常的有同情心，有一些内向，但是充满创意，他们的点子和灵感真的是非常吸引你的。他们非常喜欢沉思，很安静，他们喜欢去探索自己的内心世界，这一些都是我个人非常欣赏的一些优点，我个人觉得。然后不出乎意料的就是 INFP 有非常多的艺术家还有作家，比如我们非常熟知的梵高，或者说托尔金以及奥威尔，他们都是人类历史上非常厉害的艺术家了，我个人觉得。每一个人格就像一面镜子，拥有一个阳面和阴面。上述介绍的是 INFP 的表象，那现在让我们来看一看你们的另一面吧，你们隐藏的一面。这些功能呢，都处在你们意识的边缘，经常是隐身在黑暗之中，不会被主动体现出来的。首先，你们的第5功能是外向情感 FE， 这些被视为是你们的对立人格功能。这与你们的内向情感其实是形成鲜明对比的，就是你们的内向情感才是你们的主导功能，这个相当于是镜子的另一面，就是外向情感。所以呢，这使得你们比较难以自然的与他人分享你们的情感，特别是你们的需求，尤其是在需要公开表达和调整自己以适应群体情感氛围的时候，你们会觉得好像特别的困难，好像很难去施展拳脚的感觉。这种对立功能的存在其实有时候会让你们感到好像你们比较的可以说是被孤立，或者说被误解了这样子，就是你们会更倾向于保持自己情感的
隐秘性、私密性，还有独立性。所以因为是这样的特性，导致别人其实很多时候不了解你们到底是什么样的人，要通过非常长时间的相处才知道，或者说才能去理解你们的一些行为模式吧。所以有时候你可能会感觉自己有点格格不入。我想让你们知道的就是，这个真的不是你们的错，就是每一个人的情感都是一体两面的。你表现出了自己非常内向、非常内敛的一面，那没有办法，这种难以去公开表达自己的情绪的这种行为模式就是比较难去克服的。所以我希望今天能提醒你们一下，就是如果你们可以逐渐去学会更好的理解和回应他人的情感需求，以及表达自己的情感需求，那么在你们的社交以及其他的跟人际关系相关的一些互动中，都是会更容易帮助你们找到所谓的平衡的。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人生的课题，希望你们可以花一些时间去探索。其次呢，是你们的第6功能，也就是内向直觉 NI， 这是批判功能。这使得你们在对未来的预见性和直觉理解方面可能存在一些不足。你们因为通常更关注当前的当下的情感体验和可能性，而对长远的规划和对未来的趋势会感到不太确定。尽管这个功能不是很占主导地位，你看已经排到第6位了，但是呢，它的存在还是提醒你们需要时刻，应该说警惕，就是过于局限于当前的情感体验，而忽略掉了未来的潜在影响。这种功能上的挑战，迫使你们在决策和规划的时候，要考虑更多的视角，就是你们需要考虑的视角，可能要比你们自己所打算的要更广一些。就是可能你们想要讨论3个视角，或者说3个方向，那可能要把它稍微拓展一下，变成5个，比如说这样子。尽管我知道这一过程其实是对你们会造成一些小小的压力，或者造成一些不安吧，但是遇到大事的话，我还是会建议大家稍微拓展一下，这样子就是拓展一下自己的思维。继续，你们的第7功能是外向感觉，这个被俗称为骗子功能。这一功能呢，表明就是说，你们在即时感知和现实关注方面可能存在一些小小的困难，就是你们更加倾向于沉浸在内心世界和非常理想化的一种未来的图景之中，所以你们其实忽略了真正的现实上的感官体验。这一点听起来跟前面好像有点冲突，我前面是说你们非常局限于现在的情感体验，但这里想说的是，你们真正的情感体验，就是现在的情感体验，很可能是你们自己大脑幻想出来的。我不知道你们这样说能不能好理解吧，反正对于我来说是比较抽象了，但是你们自己是 INFP 的话，应该是有所体验的，就是你对当下的情景的理解，还有对当下的感受，很可能是你自己脑子里突然之间想出了一出戏，或者是自己脑子里就是添油加醋所造成的一个结果，所以可能导致的情况就是说，你可能会感觉过度的刺激，或者过度的悲伤，过度的开心，就是你会在原有的情感基础上再添加那 20%， 甚至是 30%， 所以这个可以说是一个优点，就是说明你们在情感表达上是非常非常丰富的，只是我们可能作为外界的人可能会观察不到，因为你们的情感是非常活跃于内心世界的，所以我们可能感觉不到，但是你自己的话是非常丰富的，然后呢会非常非常适合用于创作。但是呢，这里存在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说可能会导致你们
很容易内耗，然后很容易发生情感上的疲惫，所以学会更好的平衡内在世界和外部世界，提升自己的适应能力，其实也是一个比较大的课题，这样子。最后呢，是第8功能，也就是内向思维，这是恶魔功能。恶魔这个代号，我个人觉得有一些误导，这里不是说你们有多阴暗，我更倾向于理解为是你们内心的一个反派的声音，就是因为你们倾向于依赖情感和直觉来分析和理解这个世界，所以有时候如果受到了一些外界的刺激，然后呢，你们的脑子觉得有一点，比如说受不了了，你们可能就会被逼迫去进行更加严谨的逻辑思考和客观分析。而这种内在的冲突，就是你本身是很讨厌这种非常逻辑的这种分析方式的，就不是说你不行，而是说会对你造成压力，你不喜欢。所以这种内在的冲突有时候会导致一种非常的不适，就是会导致你们一下子就好像被榨干了，你们就再也做不了其他的事情了，你一整天就这样内耗着就结束了。就你一边是情感上想要说，哎呀，这个人让我不开心了，我不想理他了，然后另一边又说，可是这个人真的是一个好人，他就是说话比较快，不经大脑，所以会伤到我，然后呢就想要跟他和好，然后在这种不知不觉的内耗之中，可能一天就过去了。就我觉得很累，你知道吗？就是我替你们觉得累，我觉得就是很辛苦，所以呢，我会希望你们是说意识到这一点，这种内耗对于你们来说其实是怎么说呢？可以是一个学习的机会吧，我们就稍微正能量一点，它其实是一个学习的机会，让你们学会，就是逐渐去意识到，其实呢，你们也可以通过理性思考来去平衡感情的一些判断的，这样你们就可以做出一个更加全面而且更加理智的决断。所以我觉得你不要觉得是说就是单纯觉得是个负担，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学习的机会，这样子。所以综上所述，你们的阴面的功能呢，就是揭示了你们在情感表达、规划未来、现实关注以及逻辑思维方面的一些小小的挑战吧。我觉得这些功能，它虽然可能不会被你们经常所运用，但是呢，它们可以帮助你们去更加全面的理解和应对这个世界。就是说，它们更像是你的工具，你可以通过认识和发展这些阴暗功能，来就是在保有你们本身独特情感和理想的同时，更加有效的适应，还有应对外部世界的复杂性。我觉得人就是这样的，一体两面。好吧，不能说一体两面，应该就是说，人就是非常复杂的，你不能简单的把自己理解为我就是一个内向的人，所以怎么样，我就是一个很情绪化的人，所以怎么样。你绝对不止这么简单，你想想这里就已经有8个功能了，那这8个功能所组合起来所创造出来的那种可能性真的是无穷无尽的。接下来让我们看一下 INFP A 和 INFP T 之间的区别。 A 是 assertive， 被翻译为断定型， T 是指 turbulence， 被翻译为怀疑型。所以简单概括来讲，就是 INFP A 会更自信、乐观，面对压力时的反应也会比较少。这些人的话会更加倾向于相信自己的直觉和决策，但是 INFP T 就更容易会自我怀疑，然后对压力也更敏感，会更容易因为外界对自己的评价而改变自己的自尊心，或者说自己对自己的评价之类的。比如说面对一个新的项目的时候，INFP A 就会更加的积极主动，
但是 INFP-T 可能就会稍微谨慎和焦虑一些。根据不少研究，当然了，我觉得大家可能也已经都知道了，就是原生家庭环境对个人的人格发展是有非常深远的影响的。父母的养育方式、家庭氛围、亲子关系等，都可能会直接或者间接地影响到个体的自尊、自信心和情感稳定性。因此 A 型大多数来自于支持性和安全感强的家庭环境，这种家庭里一般都有比较积极而且比较良性的亲子互动，然后父母也是会给自己的子女就是说更多的支持性、更多的理解、更多的尊重。而 T 型呢，更多是成长在一个压力比较大，然后支持也比较少一些的一些家庭环境之中。这些人的父母一般有比较高的期望，而且会稍微严厉一些，亲子关系呢也稍微少一些，亲子在家庭之中存在一种地位上的悬殊吧，就你可以理解为这样子，对，就是权力的不对等。不过呢，当然，基因、个人的经历、社会环境对人格的塑造是起到非常非常重要的作用的，就是这些也是不可以忽视的。只是原生家庭在我看来，很多时候发挥的是一种放大镜或者催化剂的作用吧。这里我让大家投个票吧，要不就是你觉得是原生家庭还是社会还是个人经历还是基因对一个人的性格的塑造作用是更大的。好了，那现在呢，我们来说一下 INFP 的弱点，或者说怎么样让这些弱点变成它的优点。因为我个人认为每一个性格都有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弱点吧，但是这些弱点都是可以转化成优势的，只是我们需要找到正确的方式。对于 INFP-A 可能有点令人惊讶，但是其实自信是他们的强项，有时甚至会有些过于自信，所以导致这些人会忽略掉了自己平时生活中的一些细节。就是说 INFP 它的祖传优势就是非常的细致，非常的细心，但是有很多 INFP-A 他们就是会因为过度自信导致他们反而丧失了这一个大的优点。但是呢，由于他们的自信又使得他们在应对压力、在解决焦虑这件事情上是 INFP-T 这些人需要花很多时间来学习的。所以如果想要平衡这种自信， INFP-A 就会需要学习去更加注重一些细节，注重那些小事，然后呢也要就是说保持谦虚，这样子的话才能让你们今后的决定更加全面，也更可靠。比如你们可以养成习惯，就是做一些比较详细一点的计划，定期检查这个计划的进展程度，然后呢确保每一个步骤都不要有遗漏。我知道这对于 P 人来说是非常非常难做到的，但是呢我觉得如果你实在是做不到的话，你可以就只在特别重要的事情，或者说工作上面、学习上面，就是去努力的这样做。你平时日常生活可以稍微随性一点，这个就是完全没有关系。但是如果比如说你经常会犯一些粗心的错误，或者你经常会记错日期啊之类的这种小事，已经对你造成了困扰，那我会推荐大家就是学习一些 J 人的招数，好吗？当然了，除了这个办法之外， INFP-A 还能尽量发挥出你们 INFP 的传统技能，就是你们超强的同理心。这其实可以帮助你们在团队中成为非常出色的领导者，
因为你们可以通过非常关注你的团队的成员的需求还有感受，以此建立更加紧密的合作关系，从而提升整个团队的效率和凝聚力。然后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就是你跟人多交流，互相学习，取长补短的时候，你自然而然的就会发现你生活中粗心的那些错误就会越来越少。OK， 然后对于 INFP-T， 对于你们来说，自我怀疑其实是你们最大的困扰。你们注重细节，追求完美，会最后变成完美主义的枷锁。你们的善于反思会变成过度反思，你们的情感细腻却做不到好好爱自己，这到最后就会变成你们觉得非常的无力，觉得自己很没有用，就是这些都是非常非常负面的一些想法。如果你已经有感受到这样的情况，或者说已经因为这些事情有点觉得困扰了，我会建议你们就是每天或者说每周，就是花一点点时间去记录一下你自己的成功经验，就是你要去反复的提醒你有哪些成就，你哪些事情是做得很好的，以此来增强你的自信心。不要小看了这么小的一件事情，首先很多人根本坚持不下来，其次很多人他们不懂得如何去找出自己的优点，所以我真心希望你们能够通过这个小小的练习来不断的找回对自己的信任感以及自信心。当然了，我也是建议每一个在听的观众，就是每一个经常自我怀疑的人都要这样做。你就写下比如说3件事，觉得自己是做的特别好的，然后呢，你就可以通过这个练习来看到自己的真正的价值以及自己的能力。同时呢，你们超人的细致水平和自我反思能力其实可以转化为一个巨大的优势，你们完全可以利用这一点来提升工作和生活的质量。比如说在项目最开始的时候，就由你来进行非常详细的计划以及风险上的评估，以确保每一个细节都是比较周全的。所以你们没有必要把时间花费在内耗上，你完全可以把这些用于内耗的技能发展出去，变成你的巨大优势。然后我觉得你们也特别会需要去学习如何管理自己的情绪，一定要避免被压力所击垮。我觉得通过冥想、深呼吸，还有定期的有氧锻炼，其实无氧也行啦，总之就是锻炼，你们就可以慢慢的找回到那种平衡感，就是让自己的内心保持更加的平静，更加的稳定。总之，我这边想要传达的一个信息就是，我们要以一种更加辩证的眼光来看待这个世界。我个人觉得所有的缺点和优点都像是阴阳两面，它们是可以不断的相互转化、相互融合的。就是拿我前面的例子好了，假设你有一辆越野车和一辆跑车，你如果每天开越野车去闹市区里面去买菜，那就相当于是把你的这个优势运用成了你的劣势，就是你完全可以开着这辆越野车去山野间徒步，去探索那些秘境，山林中的秘境，但是你用它用来就是说去买菜，然后呢在市区因为你车很大还停不下来之类的，那这样的话拥有一辆越野车反而变成了你的劣势。那我们要做的就是开着你的那辆跑车在市区里面买菜，但是开着你的越野车去探索外面的世界。OK， 那么这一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下一期视频我会继续为大家讲解 INFP 在处理感情和人际关系方面需要特别注意什么，并给出一些建议，以及在低潮的时候特别适合做什么来提振你的心情。
我还会简单为大家分析 INFP 适合学习哪些专业，做哪些类型的工作，并在视频的最后为大家做一个专属于 INFP 的运势占卜，帮助大家减少一些对未来的顾虑。性格类型是 ENFP 的朋友们也准备好， INFP 的2期视频做完之后呢，我就会开始做 ENFP。 请大家订阅我的频道，多给我的视频点赞、转发、收藏，祝福大家，我们下次再聊。